跟小侯爷12年，我生了12个子女，都说我得到的宠爱独一无二。用最好的珍珠膏，1滴千金的木樨油堆满妆台，只要我看一眼，第二天昂贵的丝绸珍宝就会送到我面前。直到26那年，他的白月光和离了，我也生了第一根白发，高枝下的腹上也有了细纹。他说：“你走吧，女子青春短暂，我已给你选了个很好的主家，他子嗣单薄，你善生育，有了孩子，他一定会给你个贵妾的名分。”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达达听书。我走的时候素差就衣，只带了一个宝莲。未来侯府夫人沈碧珠派了贴身嬷嬷先进了府检查大婚的布置。嬷嬷在花厅拦住我，眼睛扫过我手上的宝莲。世子府的东西，桩桩件件都登记造册，我家娘子的嫁妆3日前送来，若是短了少了什么，老奴怕是不好交代。我没吭声，昨晚林俊最后一次折腾，让我叫哑了嗓子。他不知疲倦，仿佛是最后一次。我昏了再醒时，他还捏着我的软肉。他哑着嗓子：“迟迟，能给你的我都给你了，屋子里的东西，明天你可以选一样你最喜欢的带走，添做你的嫁妆。”可是今天我选了，我捧着这个他亲手做的妆奁。明明沈碧珠的嬷嬷故意找茬，他却叫我打开，叫嬷嬷看一眼吧。嬷嬷又说：“不止宝莲，还得看身上呢，谁知道会不会藏什么？瞧着这胸就很鼓，不像是正常的。”侯爷居高临下看过来，大概想起了什么，他眸色暗了暗，却还是依从了嬷嬷。如此，迟迟，你脱了外裳，叫嬷嬷看一看，免得影响你名声。可我这样的人还有什么名声呢？我娘是个医女，曾在侯府为老太君看过3个月病。后来老太君再次病重，小侯爷亲来寻我娘。我娘已经难产没了，我那时刚满10岁。结巴胆小，被后娘按在水池，用粗糙的抹布搓洗我冻疮裂开溃烂的手。小贱人，故意的是不是？破手粗笨，让我裙子勾丝，让帕子燃泄，我今日非要搓掉你一层皮。我疼得无声尖叫，眼泪滚落。小侯爷一鞭子抽过来，他救了我，然后买了我，将我扔在了庄子，忘了这事。我15岁那年，小侯爷的心上人嫁人2年了，他不肯一亲，不肯纳妾。京中传言小侯爷不行，宗族觊觎爵位欲过继。老夫人气得要死，将府邸、庄子还有人牙子各处看得过眼的年轻姑娘都搜了过来，上百个女子等他挑。老夫人说，只要你为林家留下香火，我再不管你，任你自由。小侯爷喝了酒，他怨恨老夫人，当初若不是你嫌弃沈家门第执意拆散，碧珠早已嫁给我，何至于此？老夫人气得按住胸口。沈碧珠心思阴毒，撒娇卖痴，娶妻当贤，她担不起林家中亏的重担。他们争执欲裂，老夫人气得几乎昏厥，要处处寻死去追随老侯爷。小侯爷妥协，他抬头扫过院子中的女人。我一直看着他，他在人群中看着我的脸，目光复杂。过了一会，他忽然笑了：“母亲，那就如你所愿。”他叫我过去，你脱衣吧。四周都是人，我浑身发冷。他居高临下，我说脱衣，听见了吗？其他人转过身。我在那一日得到了留下的机会，却也成了满院的笑话。我死死咬住唇，脊背靠近粗粝的树皮，身体屈辱裸露在阳光下。他却厌恶我的眼泪。你们这种女人，不都是为了钱自荐枕席很殷勤吗？便是容貌有几分相似，永不如他万一。闭嘴，不许哭。后背一阵阵发疼，伤口渗血，皮肤损毁，一如很多年前继母的手笔。我念了5年的人，原来竟是这般。后来我留了下来。第3次晚上他来睡我的时候，看着我的脸，想起我没有名字。以后你就叫鱼珠吧，鱼目混珠。我是死鱼眼，妄图混淆他珍贵的白月光那般的珍珠。我轻轻摇头，不，我有名字，我叫迟迟。他粗暴惩罚我的不恭顺，我疼得眼里蓄满眼泪，却一再坚持。我叫迟迟。迟迟啊，你就下我时亲自给我取的名字，忘了吗？迟迟钟鼓夜，耿耿欲属天。意思是只要等待，
一切都会好起来的。现在我却不肯在这众目睽睽下再脱衣了。跟了他12年，我生了12个子女，活下来的只有2个5、6岁的儿子。今天他们也在。不行，我不能。虽然他们并不唤我小娘，侯爷一直告诉他们，他们的娘亲在外面休养，不久就会回来。现在他们将即将入主侯府的沈碧珠当成了自己的母亲。看到我拒绝，老大先扑过来，坏女人，碧桃姐姐说了，你天天花我父亲的钱，一滴头发油就要1两金子，你还把1颗1000金的珍珠磨成粉敷肚子，你现在肯定还拿了我娘的东西。我退后一步，身后却是老二，他使劲勒我腰，坏女人，嬷嬷说了，你勾引我爹爹，害得我娘不开心，你还想拿我娘的东西，还来。心疼的一颤又一颤，这就是我千辛万苦用尽一切才保住生下来的孩子，这就是我躲在庄子熬着寿命生下来的孩子。嬷嬷似笑非笑，哟，心虚了，抓得这么紧，看来这匣子我们还非看不可了。侯爷眼里也有了一丝怀疑，里面难不成真的藏着东西？他声音冷淡，我既允诺让你选一样，无论御赐千金还是无价宝，自然不会食言。但若是你贪得无厌，本侯也绝不轻饶。如此偷窃鬼祟做派，岂不是败坏我侯府名声？说罢，他劈手来抢，匣子顿时滚在了地上，里面掉出的是精致的蜀锦带。嬷嬷大喜，果然有鬼，这小蹄子竟然装了10袋。他打开，却不明白，怎么是香灰啊？此话一出，侯爷顿时面色一变，他已经知道了里面是什么。10个锦囊，里面装着我10个早夭的孩子。我低下头，眼泪一颗颗落在地上。林俊轻轻叹了口气，他摆摆手，不再查看。行了，去吧。我知你不舍也不想走，但我和碧珠两情相悦，我欠他太多，当好好补偿他。我以为你选了个良家出身的主家，他是碧桃族叔，子嗣单薄，你善生育，有了孩子，沈家看在我面上，一定会给你个贵妾的名分。京中赠送妾室并不少见，特别是同僚之间，但送已经生了几个孩子的妾室倒是不多见，送未婚妻的族叔这种情况更是罕见。老大年纪大些，更懂事，看到我要走，拍着手掌，好喽，坏女人终于走喽，我以后有吃不完的紫薯糕喽。老二欢呼，我也可以不去练拳了。我是依孕体质，第2个月肚子就有了动静，但那时候林俊对我没感情，又觉得太早怀孕，让沈碧珠听见难受，生生灌了我下胎药，杀了那孩子。后来再有连续几个没有保住，第5次老夫人发了狠，第5个孩子她亲自接了我过去，拖着病重的身体，熬着照看我。我每日给她煎药，她替我赶走来探望的小侯爷。我孩子生下来不到2个月，她也没了。第6个孩子，也就是老二，是月子里怀上的。等发现时候，月份已经很大了，如果强行用药，恐会一尸两命。我成功生了下来，不过2次气血亏空。孩子们先天身体很差，小时候为了他们身体，我总是严格控制他们饮食，求着嬷嬷管教他们。后来他们大了，隐隐知道我身份，深以为耻。我小心的叮咛格外被嫌弃，知道他们真正的娘亲要进府了，2个小家伙乐开了花，现在只恨不得我立刻滚出去。看我似乎在难受，林俊说，行了，跟小孩子计较什么？他最后看了一眼，又看了一眼我，迟迟去了那边，切不可再任性，不是每个主家都如我一般好说话。你听话些，得空我也会去看你的。我置若罔闻，只跪在地上，木然将那10个摔在地上的袋子一一收好。我出去的时候，下人还在低声议论，迟迟姑娘对侯爷情深根重，哎，以后不知道该怎么熬过去呢。听说这许给沈家那个官夫是沈碧珠的建议，咱这未来主母啊，不简单。送到自家，就算侯爷偶尔想了，也不敢将主意打过去，而且沈家人还能替他出气。听说沈家很普通类，门户低，家里妾室丫鬟却一堆，哎，他已经不年轻了，怕不好过。难怪抱着锦囊不撒手，这摆明不想走啊。不想走也没用，他不过就是个替身，
只是脸有几分像沈碧珠罢了。现在正主回来，还有她什么位置？人家虽二嫁，但没生养过，她生了这么多，身子早就空了，哪里比得过人家正经主母？别说了，刚当那10个孩子锦囊的时候，我差点哭了。哎，这命啊，她命不好，不然怎么怀了12个就活下来2个呢？我摸着怀里的锦囊，里面鼓鼓囊囊，很好，都在呢。我不舍得的，从来不是什么侯爷，而是这藏在香灰里攒下的无数珍贵珍珠和价值万金的金细珠啊！门口已经有一顶青灰小轿子等着，只等着接妾室回去。我出去时，里面的门房惊着刚刚我白脸，送都不肯送，没好气向外说了句来了，然后砰地关上了门。沈家轿夫打起精神，看向我，我一看着他们，几位小爷略等，我家姑娘说还有几句话同侯爷说完呢。你家姑娘？你是谁？我是她的婢女。几位小爷辛苦了。我将一把碎钱笑盈盈给他们，然后等在一旁。今日出门，我素钗旧衣，未着脂粉，哪里有一点宠妾的富贵？林俊一直以为我是故意装可怜，好让他心软，却不知道我都是为了这一刻。几个轿夫果然信了，继续蹲下等待。等了片刻，我又笑盈盈道：几位小爷，渴了不渴？前面有甜水铺，我去为几位买过来，再给姑娘添置些零碎用度。他们乐得如此。我路过，扔了碎银子给甜水铺，让他们过一会给这几位送过去，然后转身快速向城外走去。等这一刻，我等待了太久，筹谋了太久，算计了所有的可能，连同看护的门房都想法调换，失败过2次，搭上2个孩子。如今终于成功了，一切终于都可以重新来过了。天光还亮，我抹了脸，从城北出去，和图上画的一样，一直往前就是马蹄镇。我等到天黑人少了，走到了短街最尽头的茶铺，拢共3间，外面一个妇人在烧水。我叫了一声春喜，她手一僵，惊喜转过头，一把先抱住了我的腿，迟迟。她将我让进屋子，激动引荐见过了丈夫后，第一件事就是关门，拿出了我的新身份。看，都是按照姑娘的意思办的，叫季福莹。如今姑娘便是我从商州来的表姐，燕雀满檐营，红湖团扶摇，这是我给自己准备的新名字。她抿着嘴笑，极力控制，眼泪却还是流下来。表姐，妹妹，我也轻轻笑，谢谢你，姐姐不必谢我。当初要不是姑娘帮我，我已经死在了侯府，哪里还有这样的好日子？春喜是我曾经的婢女，在我被苛待的婢女害死了第2个孩子后，侯爷买了送来到我身边。他笨拙努力照看我，却因为我的不得宠，在侯府举步维艰。后来我早产夭折了第3个孩子，侯爷终于不再叫我鱼珠，改叫我迟迟。既然喜欢这个名字，以后就用这个吧。从这里开始，我失去的每一个孩子，作为补偿，侯爷总会答应我一件无足轻重的小事。第4个孩子没了，我用瓷瓶砸破了春喜的头，故意厌恶痛骂他蠢笨克我，要侯爷将他即刻赶出去发卖。管家想为自己的蠢儿子要了他，我尖叫不肯，说绝技不能看到他一眼，私下却将攒下的珍珠给了他的竹马表哥，赎买了他。一场苦肉计没有白费，他如今过得很好，夫妻和睦。我喝了茶，用了晚饭，这一觉没有半夜忽然伸进来的冰手和粗暴的亲热，睡得格外香。粗茶淡饭足以熨贴人心。第2天早起，镇上便都知道之前春喜之前念叨的远方表姐来了。待得久吗？有人听说我丈夫死了，可怜我，巴巴要给我做媒。我笑，不了，就来看看春喜，还得去城里投靠亲戚呢。我要去见的是我第2个婢女，也是我第5个孩子换来的，叫夏果。她嘴巴厉害，反应快，心眼却直，卖身葬附近的侯府，不懂规矩，打得半死时被我选了去。我很喜欢她。怀第5个孩子那个月是花灯节，我做了个梦，梦见彩灯入怀。小侯爷脸上也有了期待，他特意带我出门，允我在临街的942楼凭栏看一看花灯。后来他说为我买一盏彩灯，却迟迟没有回来。然后我便看到了窗外的沈碧珠，
侯爷跟了上去，沈碧珠一头不摇，轻晃快走，他流泪甩开。侯爷自重，既已有美妾嫡子，何必如此作态？快走中，却悄悄扔下了帕子。侯爷挤不过去，捡起来，恍惚看着手帕。我也看，然后问送果子进来的夏果：夏果，喜欢花灯吗？我不喜欢看花灯，我喜欢卖花灯，若不卖花灯，卖别的也行。我最想要开个果子铺，配上茶饮，就像我阿爹阿娘活着时那样。真好啊！那如果给你个机会能自己做买卖，你可想要？2日后，我喝了一碗汤，孩子没保住。我故意重罚了夏果，说必是他害我，坚决要将他卖了。夏果嘴巴厉害，还嘴骂我，不就是个通房吗？真把自己当主子，你不就是那日看到小侯爷见到了心上人不痛快吗？自己不行，倒是打骂我发气，你啊，连沈小姐一个指头都不如。我气得和他吵嘴，闹得相当难看。小侯也信了我委实厌恶他，依着我将他打了一顿，转卖出去。春喜悄悄出面找人将他接手下来，养好伤后，又将我备好的一匣珠转交给他做本。如今的夏果已是城中记事小茶肆的掌柜。我去的时候，他正忙得满头是汗做果子，指挥着小二来迎客。小茶肆临街傍河，人却不多。夏果见了我，喜欢的几乎要跳起来，将我抱了又抱，委屈巴巴。好姐姐，你终于来了。茶肆清冷，夏果端出自己做的果子，我咬了一口，龇牙看他。他不好意思笑，都是姐姐的钱，总想着省着花，这都自己跟姐姐之前学做的，难吃，但卖的便宜，也能赚点。说罢，他眼睛水汪汪看我，现在姐姐来了，可要帮我一帮。小傻子，我在茶肆留了下来，洗净铅华，换上利落的常服。茶肆陈旧客少，袋子里的珍珠只卖了2颗，就足够重新修整了铺子。然后挽着袖子进了厨房。我做的果子和乔酸馅、果木翘羹还有水饭都是一绝，很快打响了名声，生意好了很多。茶肆热闹，消息也多。晌午临街几个歇脚的车夫正吃茶议论，说是镇安街的圣安侯府丢了什么特别要紧的东西，巴巴请了兵马司的沿街巡查。前几日找了城中，这2日已经往城外几条河去巡了，说是要把河道翻过来也要找到。我一愣，难道林俊是以为我想不开去投河了？不过我出城时嫌麻烦，的确是将外面的外衣扔在了河道边，如此也算是歪打正着。另一人摇头，呸，什么丢东西啊，找东西找人，都是借口。我看定然是侯爷知道了未婚妻的真面目，找借口推迟婚期罢了。别人再问，他却又不肯说了。夏果给我眨眨眼，他送了一碟子果子过去，只需3言2语套话，更多的消息就传出来。说话的车夫得意，那位圣安侯爷的这位未来夫人，可不是省油的灯，别看长得菩萨似的，实际则阴狠得很。你们知道他为啥和离吗？其实啊，根本不是和离，是休妻。这位沈家娘子，她不能生养，吃尽了苦头也怀不上，偏偏善妒害死了家中唯一的庶出孩子，最后赔了大半嫁妆，才换成了和离。我微微一愣，就在这时，外面忽然一阵喧哗，来了，是沈碧珠。原来今日本是亲迎日，但侯府延了时间，沈碧珠径自请上门，红装白马，惊世骇俗。她走到这长街一半，还剩一半的距离位置时候，忽然停了下来。旁边的婢女捧着一只大红火钟，静静等着。去传话的人说，沈家娘子只等着红烛烧尽，如果侯爷不来，此事便作罢，以后婚嫁各不相干。道旁挤满了人，纷纷议论。听说圣安侯和沈家娘子两情相悦，当初造化弄人，因长辈被拆散，现在沈娘子和离，终于在一起了，却不知怎么闹了别扭。听说是沈娘子逼着处理一个通房丫鬟，故意要去母瘤子。那丫鬟姓烈，爱慕侯爷一辈子，不肯另嫁，竟投河死了。圣安侯不高兴了，这才延迟了婚期。现在沈娘子不肯推迟假期，逼着侯爷表态呢。哎，你们猜那侯爷能不能来？赌个10文钱的。嘿，肯定不会来。圣安侯可不是任人胁迫之人，而且不是刚刚死了喜欢的丫鬟吗？
我也跟着下了注，下了5两银子。我赌他会来。果真，在那火中将要燃尽时，一身长服的林俊纵马而来。他看起来憔悴了许多。沈家族兄笑吟吟邀请他接亲。林俊停在送亲队伍前，微微蹙眉，面色冷峻。阿碧，你这是做什么？沈碧珠声音委屈极了，轻轻唤了一声。夫君。林俊不动，他自己拍马上前一步，主动过了那界限。他声音带了水意，我以为你不会来了。说罢，他手中一把锋利的剪刀从袖中跌落在地。这摆明了今日要是林俊不来，他也不会活的意思。你这是？为了你，我可以不要脸面，不要尊严，只求践行我们的承诺。你不来，我愿意自己向你靠近，但是你不要我，我便只有自己寻我的出路了。侯爷本来还气恼的脸顿时动容，他驱马上前，挽住了缰绳，牵着沈碧珠的马玉往回走。夏果都看出不对来，寻常火中外面裹着的蜡缎缎少不了这么多时辰，他这逼婚还真做足了准备。我可不信他会寻死。上一次小侯爷出征受伤，生死未卜，也没见他殉情，反而转头就嫁了人。外面风骤起，吹起沈碧珠的面纱，露出养尊处优的肥美下巴。我轻笑一声，起身关窗，只是很轻一声，侯爷却似有所感，猛然回过头来，在身后的人群中搜索，最后变成一丝怅然。若是找我，大可不必，未来也不会再有机会见面。我用赢来的银子置办了几套新衣服，给了茶肆跑腿的3个小伙计。这些10来岁的孩子，因为长期乞讨，瘦骨嶙峋，看起来还没有我的老大老二大，但格外懂事勤快，每日做完事，晚上还去私塾先生那听课，回来便姑姑长姑姑短读给我听。夏果喜欢张罗在前堂，我便在后院管着小灶，养着2只猫和狗。如此2月，日子当真是前所未有的平静，连同我也长了些肉。曾经靠脂粉才有的红润肤色，如今浑然天成，一切仿佛重新开始。第2个月时，茶肆来了一个熟人，是我大儿子的丫鬟碧桃。这碧桃曾经总觉我是运气好，母凭子贵才得了宠爱，没少在孩子面前说我坏话。今日是来给老大买甜食的。碧桃如今被改了名，说是名字犯了侯府夫人的讳，被下令改名叫毛桃。夏果笑得仰倒，毛桃一脸敢怒不敢言，跟夏果一顿抱怨。如此说来，还是那迟迟更好，虽狐狸精了点，却从未见因为哪个丫鬟婢女带了朵花就掌嘴改名的。如今这府里真是没法过了，我不过穿一件桃红外裳，就被饿了2日。侯爷又不管事，真是。他跺脚，满脸后悔，早知当日我应少说些迟迟坏话，至少他2个儿子帮他说话，兴许就没后面这事了呢。他说我走后，起初侯爷以为我是潜逃，还派人去了我老家找人，后来在河边发现了衣物，忽然就不说话了，回去碰上2个嘻嘻哈哈的儿子，直接一人给了一脚，然后进了我院子。结果发现我什么都没带走，连那颗生辰送我的价值连城的夜明珠也没动，只带走了他亲自给我做的那个妆奁。当日侯也在院中站了一晚，出来时下令锁了院门，一切都不许动。我当日拿走那妆奁，不过是为了方便装珍珠，用珍珠粉敷面，效果还不如米脂粉。毛桃说，大家都说迟迟对侯爷当真是情深意重，饮食亲自动手不说，1文钱的计较也没有，根本不像如今这位，成婚前装好人下人都给送礼物，结果来侯府第2日就开始查账，如今每日的点心钱都要计较，我才舍了宝林斋来你们这种小店来买。夏果，给我高高的称哦。这不奇怪，沈碧珠在前任那里亏空那么多，自然是要补上的。夏果看了后厨一眼，又问，那2位公子如何呢？毛桃说，自然是高兴极了，如今再无人烦扰他们，晚上子时才歇，非日上3竿不起，胖了好些呢。如今他们只念着这夫人比亲生娘亲还亲，原来他们其实都知道沈碧珠不是他们娘啊，原来放纵溺爱就可以得到喜爱。点心我让捡了新学的厨娘做的送出去。略过了2日，快闭门时，毛桃又来了。
这回脸上是高高的巴掌印。他一边抹泪一边抱怨，原是今日是我的七七之日。晚上侯爷喝了酒，走错了房，进了我原来的院子，偏偏碰上了正在小院里查验珠宝器物的沈碧珠。他竟将沈碧珠叫成了我，一番轻薄。沈碧珠哭了一晚，无人敢劝。第二日，偏大公子见门飞开，兴冲冲跑进去看是不是厚脸皮的我回去了。沈碧珠狼狈大怒，说毛桃照看不好大公子，命人掌了他几十个巴掌，又打了一顿，赶到了外院去。他怨恨极了，不如索性如你被卖出来，还能找条活路。那个贱妇平日重装妖娆，大早上看起来又老又丑，去了艺妓，头皮都能看到，哪里比得上痴痴姑娘一根脚趾头。他骂骂咧咧，早上门市生意正上门，夏果胡乱捡了2盒果子，将他打发了出去。回头跟我说，这毛桃隔3差5就来，委实不方便，姐姐看我要不要下回和他找由头，闹翻了别再来。我摇头，毛桃之前过得太松快，仗着和根的情分把自己当成夫小姐，这等话连个外人也不避讳，更不要说在内宅里，他没2日好活头了。果然那之后许久不见毛桃，又过2月，我身上的暗伤终于好得差不多了。每日用珍贵的药浴浸泡，每30日一轮，如今皮肤便如新生的包皮鸡子一样。我阿娘曾是个医女，除了瞧病，最拿得出手的便是一张张养护方子。若非如此，这12年我早已被林俊折腾没了，哪里等得到现在？在知道沈碧珠和离时，我便故意让侯爷瞧见了我伪造的细纹和白发，他便真的一心念起了那记忆中的白月光。如今再拿出方子，我又当了一颗犀角猪，在茶肆旁边开了一家的脂粉铺，一时之间生意大火，美容驻颜的香膏脂粉流水一样进了各处宅子，其中买的最多的就是圣安侯府。沈碧珠派来的婢女一个比一个丑，只因嫉恨心太强，略微平头正脸的都被他赶走了。生意太好，原料不足，我便让相熟的商行去4地采购，点名要最好的材料，价格高，自然质量要求也高，这些一一列于文书。其中一支专门去了我老家，后母一家早就靠着我娘曾打下的基础，在县中有一隅之地。看到带着京都行级文书的采购，后母眼睛放光，拿下这个大单，又有提前预付的货款。他那么贪心的人，仗着有些关系，自然不把外地人放在眼里，果真以次充好。被查出后，按照文书要10倍赔偿，这下倾家荡产也赔不了。他们发了狠，竟预备买凶。事发时要找县衙关系，可是县衙和京都的行会都被我用存下的1半珍珠打通关节，现场审判。等这么久，就等这一刻。我戴着帷帽现身大牢时，后娘渣爹起初还在装傻，说自己无辜。等我取下锥帽，他脸上全是惊恐，颤抖起来。我那个唯诺的蠢爹一下跪倒了，他们叫着我乳名：锦娘，你还活着？你不是那个贵人，不是说你落水没了？你活着就好，你帮帮我们啊！我是你爹啊，这是你娘啊！我冷笑：爹？什么爹？我只知我阿娘2胎重病，我有个外出偷情的贱爹，说病了肚子里的孩子也要不得，难产的时候故意拖延，害得她1尸2命。儿娘，我娘不是早就被恶妇一起害死了吗？如今啊，这家人还要来害我。我这些方子都是给京中贵妇人用的，给我劣等药材，是想我死吗？你们说我该不该生气？他俩拼命磕头：我们错了，我们就是一时不小心弄错了药材，我们给你补最好的，不要钱。锦娘，求求你别生气，我们立刻把你娘的牌位供在家中，还有你的长生牌位，1日3香，早晚叩拜。我慢条斯理伸手看自己的手，后娘颤抖了一下。昔年冬日我手上生满冻疮，她却嫌我手开裂脏了衣物，用粗布给我擦洗。我爹一下反应过来，直接抓住了后娘的手，大声叫他们角落那个草包儿子，那个成婚12年却足足15岁的草包儿子，快来裁手上，这个恶妇一贯刁难你姐姐，大冬天冻得她满身伤。后娘手掌很快被踩出了血，
疼得惨叫乱骂。我爹殷勤，看，锦娘，你现在舒服点没？你去跟你那位贵人说说，饶了我们则个呀。我笑了笑，舒服了一点。所以现在给你们一个机会，你们3个可以有一个人活着出大牢，谁出去，你们自己商量吧。出去时，大牢里面已经开始打起来了。后娘一口咬住渣爹手掌，生生咬下一个手指。起初母子打父，后来3方混打，仿佛一生死敌。夏果伸手握住我冰冷的手，姐姐真的要放过这等恶人吗？本来他们并不足以死刑，只是流放3000里，名声彻底臭了。如今在牢中杀人，那就真是杀人了。后来渣爹干掉了那俩母子，也出了那牢，却被投入了死监。我重新回到京都，行业会首回去不久就接连来铺中，殷勤小意明显。夏果问我可要考虑婚嫁，我摇头。昔日有一女绣娘，声名远播，绣技出众，当地典知官爱才，高聘纳了她做贵妾。从此绣娘的绣技和名声都变成了那典知官的，再提起她都是某某氏，再无名字。这些人的殷勤啊，就像是做无本生意。夏果大力点头，难怪姐姐当日要我立女户，日后真需要我就招赘。她如今越发利落，连同新招募的掌柜前后忙碌，愈发沉稳。我交出了厨娘，每日只得限量供应部分自制的果子。名号响起来，店里的麻烦也多了些，靠着周旋维持着一种微妙的平衡。这一日快要闭店，忽然前厅来了一位气度不凡的客人，说想吃我做的蟹酿橙。夏果心疼我今日劳作，正要推拒，我笑着应了下来。片刻，从后厨端出一碟，打开盖，里面是低酥鲍螺。随扈蹙眉，大胆，竟敢糊弄。客人抬手示意随扈安静。我笑着解释，蟹酿橙是将蟹肉填进橙皮蒸制，方才在后厨看到那蟹不够新鲜，蟹虽实新，但一死就有毒，实不能送给客人。客人吃完了，点了点头。随扈放下一锭银子走了。夏果走到了后厨，又出来，阿姐，那蟹不是还在爬吗？你怎么说死了？我捏着那锭银子，我想此人再来。夏果微微瞪大眼睛，他不知道，那人虽然衣着尽力简单，但在袍摆的暗纹金线绣的是天子才能用的12掌纹。我们的店铺越来越大，等到足够大的时候，就藏不住了，名气会变成肥肉。到时候周旋和讨好都没用，用钱养大的地痞胃口会越来越大。我们需要一个靠山。夏果眨眨眼，我需要一个孩子，一个女孩，还必须是女孩。我不明白，姐姐不是说了我们都要靠自己吗？为什么还是要靠男人？傻姑娘，靠自己和充分利用资源并不冲突。男子们靠师门，靠同科，靠上峰结党互助，却并不觉得是依靠，而且心安理得。为什么女人不能充分利用可能得到的资源呢？我们最应该做的是要把自己放在弱者的位置，而不是放在女子的位置。弱者怎么攀爬，我们就怎么努力。永远不要让女界坏了脑子。女人啊，最大的阻碍就是被驯服后的道德心。可是姐姐若是未婚有子，我微微一笑，这个人不一样。而且春喜给我的吉气是个寡妇身份，忘了吗？夏果张大了嘴，姐姐你太厉害了。第二次天子私服来的时候，依然没有迟到蟹酿橙。今日他只带了一个太监，外面的侍卫散开，天子独自坐在窗边。夏果笑吟吟，客官来得巧，今儿我姐姐做了新茶饮呢。我端上鹌鹑骨朵儿，配上新炒制的茶做的酒饮，茶做底加了最烈的西域葡萄酒和我养的蜂蜜及花浆。一杯饮了，天子的脸有了颜色。他兴起看茶，我轻轻一碰杯，郎君觉得味道可好？可惜只此一杯。天子的目光从茶杯移到我脸上，我笑得甜腻目光迷离。郎君长得像我一位故人。太监呵斥，大胆。我蹙眉，脸颊微红，带了酒意，如何就大胆了呢？说心里话也是大胆吗？你说是不是，郎君？那晚我成功睡了想睡的人，醒来时天子早已离开，却在枕旁留下了一个玉佩和一匣金子。我用金子置办了新的门头和衣裳，连我的大黄都换了狗窝。
也再没见过天子。但之前总来打秋风的地痞没了，连同之前隔三差五来试新茶的行手也忽然不来了，想要涨价的房东也不吭声了，一切诡异的顺利。直到3个月后，茶社忽然来了一个不速之客，竟是侯府的总管。他来得蹊跷，在门口徘徊好久，进来说要一份东家亲手做的糯米糍团。夏果没好气地说卖完了，管家又说要点别的，只要是东家做的就行。夏果说什么都没了。然后就在这时，一个身影走了进来，正是圣安侯林俊。不过半年没见，他变了好多，形容憔悴，脖子还有道就伤。看到夏果，他也并不意外。夏果要关门，他按在门扉上。昨日清理打扫那个被打死的毛桃房间，掉出一盒果子，模样和迟迟之前做的一模一样。我吃了一口，味道也是一样的。那盒果子已经放了几个月，真不知道他是怎么吃出来味道一样的。难怪脸色这么难看，大概中了毒。怎么没毒死？林俊扫过四周，这色调是他喜欢的，这熏香也是他喜欢的味道。我去了马蹄镇，虽然春喜不承认，但是有街坊见过迟迟，他没死对不对？他一定没死，他只是怪我，躲了起来罢了。他硬要进店，一面叫着我的名字。夏果，我叫人了。侯爷了不起啊，侯爷也不能抢民女啊。林俊冷声，她是我的人，如何算抢？我只是来接回我的女人。不要脸，你说是就是。2个小伙计跑过来，使劲往外推林俊。而就在这时，外面跑来2个孩子，正是老大老二，他们也使劲往里面挤。我娘在里面是不是？你谁啊？你让开！推攘中，2个小伙计被挤倒，4人一起摔在了地上。我从后面走出，2个孩子顿时眼前一亮，片刻委屈叫了起来：小娘！我走过去，他们都伸出手等着我搀扶，但我只扶起了我的2个伙计。2个孩子顿时委屈哭了起来。曾经的他们破了一点皮，我心疼的掉眼泪，但心冷后再看这2个已经胖了几大圈的纨绔子弟，毫无感觉。长娘，你们娘应该在家吧？怎么到外面乱认娘？小娘，我错了，阿恒错了，弟弟也错了，你跟我们回去好不好？那个后娘一点都不好。阿恒说他有白头发，他就打肿阿恒的嘴。小娘，我好想你，我要吃小娘做的雪蛤羹和五肉羹。我是正经人家的妻室，不是你们的小娘。我扯开他们拉住了裙摆，向后一推，2个小伙计立刻挡在我身前。林俊从我出来一刻，眼睛就死死盯在我身上，看着我满头珠翠，衣衫华丽，形容和曾经大相迥异。他愣住了，迟，他目光中都是惊艳和欢喜，几乎瞬间带上了玉色。你一点都没变，和我记忆中一样，不，更好看了。你认错了。我看了看更漏，而且今天我们到闭店时间了。我伸出手看着他的眼睛，在他哀求满是后悔的眼神中，淡淡一笑，毫不留情将他使劲一推，然后砰的一声关上了门。林俊不肯罢休，迟，开门。他的声音带了冷意。听话，开门，让我进去。夏果气恼要去找刀，我示意他安心煮茶，沉稳点。外面的林俊起初说软话，我承认之前是我糊涂，我不过是可怜沈碧珠，她以身败名裂的风险争取到了和黎耀嫁给我，唯一的要求就是我身旁不能有其他女人。可是你走那晚我就后悔了，沈家的轿夫说没见到你，家丁说你出了门，我只以为你被人牙子拐了，你这样单纯，我怕极了，我找遍了所有的人事，又去城外。你可知道我在城外河道看到你外长时是什么心情吗？我太蠢了，我怎么会以为他比你更重要呢？他柔声隔着门求我，迟，别闹脾气了，跟我回家可好？孩子们想你了，我也想你了。我会给你贵妾身份，碧珠也已同意，他人不坏，又先天不能生养，一定会好好待你的。我们3个一定能好好过日子的。我简直听笑了。他用力，没有轻轻的缝隙。迟，这半年我无时无刻不在想你。这么多年，我只有你，我习惯了你，也只能是你，
便是和碧珠一起，我也需将她想成你。你的院子我都留着，一样东西都没动。我们第一次的那棵树，今年还开了花。你喜欢妆奁，我给你做了很多，都是亲手做的。我转头问夏果，茶煮好了吗？可以泼了。滋哇一声惨叫，林俊狼狈退了好几步，捂住了脖子。原来他也会痛啊！曾经的日日夜夜，屈辱的煎熬的疼，他总是说疼吗？忍着。你如今享受的本该是另一个女人的，你怎么会疼？你明明很喜欢。此刻林俊勃然作色，打算动真格了。迟迟，你太不乖了。今天晚上我会好好教你想起原来是怎么做事说话的。而就在这时，外面一声冷喝，我派人去叫的援兵到了。住手！来的是永昌伯爵府的世子，还有一个身份，便是御前一等侍卫，曾经陪着天子来过。我认的。本来就脑子有病的林俊，此刻立刻发了疯，他愤怒拔剑。我说为何不肯跟我走？原来是有不要脸的东西妄图虎口夺食。世子大怒，林俊，你嘴巴放干净点。林俊冷笑，我乃丹书铁券的圣安侯，你不过一个没袭爵的世子，便是你父亲见到我也要行礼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？敢抢我的东西！他这是要仗势欺人了。迟迟，你便是要选，也要选个护得住你的。找个没用的软脚虾，除了让我生气外，没有任何用。话音未落，世子已拔剑动手，两人各有胜负，周围这下热闹了。这时气喘吁吁的老丞相赶来，他身上还穿着朝服。住手！我打开了门。勋贵文官向来不对付。林俊气得上头，迟迟，所以不是这个软脚虾，是这个老东西。这么大的年纪，要死的东西，你也看得上？老丞相气得胡子乱颤。林俊，你找死！老点怎么了？不到不惑年纪，怎么算老？你难道还没有40？要点脸！曾经你儿子问过我要侍妾，现在你也要插手？老丞相脸色都吓变了。闭嘴！我儿何时？我们是看福音姑娘聪颖勇毅，想要将她收为义女。对，义女。林俊闻言一愣。义女，若是义女，也许平妻的位置也可考虑。所以，迟迟，你是因为这个不愿回来吗？我冷冷看着他，我永不可能做你的妾，死了这条心吧。紧跟着丞相来的，还有大内总管。林俊这回不敢再放肆了，他看着老丞相，压低声音，算你狠，连这等救兵也能搬来。但这是没完，我有他的身份契书。他回家找契书当晚，圣安侯大火，少了一半家私，契书文籍也都没有了。侯府一团乱麻狼狈，林俊居然还有时间来找我。前门进不来，他是从后面狗洞爬进来的。契书烧没了，但官府还有备案，我已派人去取，片刻就送来。他欲言又止，神色难堪又哀痛。迟迟，昔日是我糊涂，被表象迷了眼，我竟不知沈碧珠如此恶毒。昨夜大火时，他竟然想趁乱将我们的孩子推入火中，还要来杀你。我这才知道，他不是先天不孕，而是因为曾经下药堕胎，在我面前装得如此无辜贞烈，连一根手指头不肯让我碰，实际早就有了孩子。多么可笑啊！他自嘲悲伤笑着，我这一辈子何其可恨，被一个这样的女人玩弄于股掌之中。她的脸是假的，她的嫁妆是假的，她就是个彻头彻尾的假货。当初我母亲说过她不行，我不信，现在看来还是母亲看人准。迟迟，母亲一向喜欢你，我相信母亲的眼光，她不会抢你的正妻之位。迟迟，你说你不做妾，我知道了，只要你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会让你以宰相一女身份做我的妻。他看我不说话，忽然想起什么，直接来端我前面晾制的点心果子。以前是我不懂珍惜，总是挑剔甜食，你走后，我再也没有吃过那么好吃的点心果子。他小心翼翼，带着恳求。迟迟，我吃完这些，你就跟我回去，好不好？甜腻现炸的，滚烫极了，不一会，吃的鼻血也冒出。他还不停手。迟迟，跟我回去，你曾经住过的那个庄子，我已经重新整饬，
你若是喜欢，也可以住那边。他神色哀求，说自己一切都想起来了。可有什么用呢？我嗤笑一声，缓缓伸手抚上我的肚子。此刻腹部微微隆起，林俊一下愣住，他死死盯着我肚子，像是陡然反应过来。你怀孕了？不对啊，天杀的牲口，真是不要命了，竟敢动我的东西。是谁？是哪个王八蛋的孽障？狗东西，老子要去杀了他。就在这时，屏风后的软躺椅上一个威严的声音说：真的。林俊如被雷劈，整个人僵在那里。很快他反应过来，几乎磕破了头，面如死灰。他转头看我一眼，又飞快转过头去，砰砰在地上磕了几个头，额头一下肿起来。陛下赎罪，微臣失言，微臣知错，陛下赎罪，赎罪。他磕了几个头，西醒过来，又向我道歉。原来道歉也是会不同的啊，现在这样看起来可有诚意多了。林俊浑身颤抖，恐惧、惊痛又绝望，他颓然想要来抓我的裙摆，却被飞来一剑将手钉在了地上。世子得了最新消息，林俊见死不救，沈碧珠烧伤后还将他禁锢在后宅，不肯请医，臣恐他伤害陛下和姑娘，贸然出手，请陛下赎罪。他摆明公报私仇，那一剑伤了林俊的右手手筋，林俊这只手几乎就废了。天子只说知道了。林俊被拖了出去。天子垂眸问我，想杀他们吗？他是何其聪明的，自然已查出端倪，此刻只是想看我到底是想要借他这把刀到什么地步，再决定如何处理我。我跪下磕了个头，一切自有陛下圣裁。他看了我一会，说我可以答应你一件事，只要你想。上位者的审视严肃深沉，咄咄逼人。林俊毕竟勋贵，不可能因为一两句话或者一个女人直接抄斩处置。我知道天子的意思，只给我一个请求，是要我抉择。我若是对林俊有恨，可以选择让林俊死；我若是对天子有意，也可以选择求他接我进宫，享受荣华富贵。我跪下，先磕了头。陛下都会答允吗？君无戏言。百安他们都可以作证。那陛下可以封民女一个县主吗？本朝规定，只有皇亲女子才能加封。此举便是彻底断了我的进宫路。天子一下愣住，片刻，他忽然笑了起来。有意思。我微微一笑，转身端过来他来了4次都没吃上的蟹酿橙。毕竟我不想我的孩子无名无分，做个县主的女儿很好。天子曾想过接我进宫，最简单就是用心腹大臣收我为义女的方式来实现。但是我那一日故意暴露行踪，引来了林俊的发疯大闹，场面太大，整个京都都知道了。我曾为通房，而且还有个孩子，如今还牵扯不清，身份又是寡妇。便是天子如今再有想法，言官御史在侧，他对我的感情还没到为我搅动轩然大波的程度。如今我腹中有了孩子，天子子嗣单薄，也还没丧心病狂到杀了我一尸两命的境地。我对林俊的一退，恰恰也正好证明我对他并无再多感情。他们总觉女子天生为爱痴傻，却不想我又不是疯了，为了一个渣男耽误半辈子，还要搭上后辈子吗？荣华富贵不是只有一条路。最后县主的身份就这么水灵灵来了。进宫谢赏那日，正好林俊的侯爵也被削了，他彻底失去了依仗的身份。天子下令，新科状元郎为我牵马，从长长的朱雀长街一丈红妆蔓延数里。我平静缓慢走过大街，夹到人群中，林俊手伤未好，鲜血顺着手腕流下，他脸上都是伤。昨日天子特意派了御医去诊治，将昏迷的沈碧珠救活了。如今满身是伤的沈碧珠恨毒了林俊。昨日晚上林家有旧人故意来报信，今日侯爷和夫人大吵，一个要休妻，一个死也不肯，说要拖死侯爷一辈子。当时沈碧珠骂，按照七出之条要休我，说我没孩子，那得先睡觉啊，不是费尽心机要娶我，窝囊废。当初我为了你豁出去，半个京都都知道我为了你要死要活，结果你怂了。真正喜欢的时候，什么门户都是假的。若不是你，我这般容貌，难道不能进宫？
那个贱丫鬟都能得天子青睐，封了县主，我若去，肯定就是贵妃。都是你害了我。林俊气得发抖说，当初明明是你贴上来，一天两天相遇作诗作词，掉进水里什么都被我碰过了，却装烈女骗我。我这辈子因为你错过了此生最爱。沈碧珠大怒，最爱？只有叫着他名字才能行的最爱啊！来，现在给你机会，就我这样子，我立刻改名叫迟迟，你能让我痛快一回，让我怀孕吗？相见两厌，却被下旨永不能和离，恩爱一世。我一丈还没走过，人群中忽地起了喧哗。是沈碧珠来了，她戴着锥帽，却掩不住身上的烧伤。她用力去咬林俊手上的右手。陛下说了，要你好好照顾我，要你爱我，你敢抗旨？林俊反手一巴掌扇在他脸上。贱人，陛下还要你为我生养子嗣，你生得出来吗？沈碧珠大怒，我和你拼了，反正你也不用，我留着他何用？他猛然一簪子扎向林俊下身，一个精致的宝莲掉下来，里面装满了悔信，随风洒了一地。挣扎中，沈碧珠的锥帽掉在地上，露出可怖的脸。小孩子哭起来。曾经在街上传为佳话的一对，如今变成了恨不得对方死的怨侣。就在这时，沈碧珠忽然看到了我，她眼里盛满恶毒的光，猛然朝着我扑过来，还我的脸。这是我的脸啊，我才这么好看，这才是我啊！我压了压手，根本不用理会，她立刻被兵马司的护卫狼狈拖走。番外，很久以后，女儿已经6岁了，开始启蒙。我依旧在京都养着这2个小小的铺子，长居封地，每年回去1、2次，偶尔去做些果子。豆豆晒太阳的懒猫和屁股摇成竹蜻蜓的狗子，夏果成了亲，生了一对龙凤胎。春喜的3个孩子长大了，有一个读书特别厉害，和店铺之前的2个小伙计一样，都中了秀才。剩下不爱读书的，便经商。我心中无事，反而只觉岁月漫长，日日轻快。很久没有听见林俊和沈碧珠的消息，只听说这2人日日打架，但谁也弄不死谁。有一日，我正在给女儿扎辫子，忽然茶肆进了人，我头也没回。今日休克，不卖了。不远处的小几案上有人放下了2碟彩旗蜜糕。我回过头时，只看到2个纤细瘦弱的少年跪下头磕了一个头，然后低头沉默走了出去。6年来，年年如此。人叫人不会，是叫人一次就会。但我如今只有一个叫我娘的女儿，再不会变。我让夏果来，取那些剩下的珍珠送给他们，让他们自己珍重，以后不必再来了。那些锦带的珍珠还沾着我曾经祈福祈祷的香灰，1颗就足够他们生活下去。珍珠送出去，外面不一会就传来压不住的哭声，然后一声声重重的磕头声。娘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。恒儿走了。大黄被吵醒，嗷嗷叫起来，第一件事先走到了女儿身旁，看见无事，才安心警惕看向门外。门外人流如织，车水马龙，正是好春光。全文完，达达听书感谢您的观看，每天上新精彩小说，喜欢就订阅吧。